蓝海怎么也没想到，只是激活一根普通的手骨，居然同时引来死神和天使，两方为了拉拢他更是打得天崩地裂。死神许诺他成为死亡大法师，各项数据直接点满，天使也承诺封他为神殿法师。面对如此诱人的条件，蓝海胡杨却直接拒绝了死神。原来这是一个游戏与现实融合的世界，这也导致游戏副本中的怪物降临蓝星，以死神为首的邪魔现世，涂炭生灵，人类在他们面前毫无还手之力。就算是胡杨这样的普通战力，在死神面前也没胆怯，而他的结局就是被死神镰刀劈成两半，他很不甘心。就在这时，系统赋予了他再生，画面一转，教室内胡杨突然站起来大吼一声，我不甘心，顿时就将所有学生的目光都吸引了。老师顿时大怒，胡杨，你发什么羊癫疯？就你这样的学渣能参加高考有什么不甘心的？还不快坐下，不要影响考试秩序。胡杨一惊，自己竟然没死。就在这时，广播响起，距离高考开始还有5分钟，请考生们做好准备。高考？难道自己重生到了10年前？天启游戏公测的当天，他看着手中的戒指，自己居然将天启游戏戒指也带回来了。而天启戒指是进入天启游戏的媒介，难道说自己可以提前进入游戏？老师见他把自己的话当了旁风，气得拽住他衣领，你这个有人生没人养的垃圾！胡杨，我在跟你说话呢，你聋了还是傻了？信不信我现在就让你滚出去？张口垃圾，闭口滚，就你也配让人尊重？我记得你，末日来时就是你这混账出卖学生当了逃兵。说完丢下一句话转身离去。考个屁的高考啊，老子要去玩天启游戏了。这个傻叉很快就会明白天启意味着什么。同学们看着胡杨的背影，觉得他帅呆了。胡杨可是清楚的记得，天启很快就会渗透各行各业，到时候游戏币就等于现实货币，一把武器就能换一辆豪车，甚至成为了国家之间的货币。有人靠着天启游戏一夜暴富，也有人坠入无尽深渊，但这机遇与危险的背后，是更残酷的游戏入侵。战火席卷整个世界，文明崩塌，人类差点灭绝，但人们并没有放弃希望，而是联合起来为生存而战，直到战至最后一个人倒下。但至少上天给了他重来一次的机会。尽管游戏还没开服，胡杨觉得自己可以试一下，说不定可以提前进入游戏，这样就能改变命运的齿轮。他才转动戒指，夺目的光芒就爆发而出，随着身体的粒子化，他被一群代码吸了进去。游戏指引人是个白发白须的老头，这和其他游戏都是性感小姐姐不太一样，但胡杨没有在意这些，他没想到真的登录成功了。接下来老头就拿出5个职业供他挑选，胡杨早就已经想好，他要选术士，以后转职当个万金油，再也不愿选法师那种氪金坑爹的玩意。下一刻，系统就弹出提示，指令错误，无法更改职业。胡杨都懵了，什么鬼？自己都还没有选职业啊！老头提示他，要不要先看看自己的属性面板？我去，有没有搞错呀？重生了还保留上辈子的账号，更过分的是，等级和属性都重置了。胡杨质问是不是老头搞的鬼？你知道法师有多难练吗？氪金就是个无底洞。老头见状直接开溜，但胡杨还抱有一丝希望，看看背包栏里的装备和物资吧，里面空空如也，账号的金币装备物资是一点都没有继承。这是什么破重生？突然他发现了一根指骨，死神手骨。当你凝望深渊时，深渊也在凝望着你。这手骨也太拉垮了，就是个3无产品。说好的重生福利呢？丁，恭喜牧神成为天启世界第1位玩家，获得首位玩家唯一专属称号最快的男人，获得礼包新手法师套装。胡杨直接让他滚，神特么最快的男人，这是看不起谁呢？你觉得本大爷会带这个称号吗？可下一秒他就来了个态度180度大转弯，这属性加成也真香，移动速度和施法速度都提升 20%， 躲闪和防御都加 5%。他迫不及待的就去找野猪的麻烦，先是施展了一个小火球，但这攻击力着实有点弱，看来是当大佬的时间太久了，刚才有点飘了。他转身就跑，喂，别冲动啊，换以前的我一击瞬发就灭你们一片，信不信？突然急促的救命声传来，只见一只巨大的野猪正在追着一个小姐姐跑，小姐姐此时很是狼狈，身上的衣物都只够遮羞。系统很有眼力见，立马让她英雄救美，完成任务后奖励20金500经验点。胡杨觉得自己欧皇附体了，这么小概率的隐藏任务都被他处罚了，随即就张开双臂等待小姐姐投怀送抱。哪知下一秒他就一个大逼都甩在小姐姐脸上，不仅小姐姐猛了，就连野猪王也被他这番骚操作整猛了。勇士，你干嘛要？人家只是……胡杨接住他话茬，人家只是采蘑菇时遇到了野猪王，被他追赶。勇士，你怎么知道？胡杨立马臭屁起来，哼，我还知道你小时候往隔壁老王家水缸里放青蛙，而且你今天没有穿内裤，我还知道你是假装勾引我，然后趁机……突然，小姐姐身上布满了红色的丝线，你知道的太多了。接着就发出瘆人的笑声，你竟敢窥探我的内心，受死吧，人类！胡杨一个瞬移来到野猪王身后，嘴里还渐渐地说道：“猪哥，你们先玩。”野猪王还没反应过来，小姐姐已经冲了过来，滚开！闻此，野猪王怒了，他不要面子的吗？顿时发出一声怒吼，冲向小姐姐。可野猪王连小姐姐的衣角都没碰到，就被切成了豆腐块。下面该你了。胡杨灵机一动，等一下，你走光了。这句话果然镇住了小姐姐。胡杨趁机施展一个大火球术，猝不及防的小姐姐被烧了一下，原本破碎的衣物更加破烂了。你这该死卑鄙龌龊的人类，你竟敢骗我！胡杨老六性子一上来，又给了他一记火球。就这样，
小姐姐追着胡杨在森林里狂奔。她记得前世有个玩家攻略，小姐姐离开森林10米就会动弹不得，而现在她的位置刚好在森林外10米多一点的位置。挑衅的勾了勾手指，你有种就过来打我呀！小姐姐不疑有诈，探出手指抓了过去。可诡异的事发生了，在距离胡杨只有几公分的距离，她的手像被一股无形的力量拽住，无论她如何都不能前进分毫。她想不通这是为什么，但胡杨可是老六，直接释放流火天降，小姐姐直接就是个活靶子。随着她身上的红线褪去，小姐姐也晕了过去。系统提示她成功击杀魔化小花，奖励500金1500经验，英雄救美也完成，奖励200金500经验，完成魔化小花的隐藏任务，奖励1000金10000经验。她的等级也升到了2级。看来小花真是个福星。她正准备看看小花会报什么奖励时，系统提示她死神手骨也升级了，但还是处于未激活状态。想要激活得配齐3种材料：神树精华、木乃伊的绷带3000个、干涸的血液3000份。胡杨整个人都麻了，有没有搞错呀？激活个东西还需要这么多材料？此时他也不去想那么多，材料慢慢攒吧。他将小花扶起，小花为了感谢他的救命之恩，特地送他一把天火法杖和一个发夹。胡杨是真狗，他等的就是小花魔气发作，不然他哪来的隐藏任务？他一眼就看出天火法杖是紫装，等会去新手村鉴定下是什么品质。这隐藏任务就是香。接着系统就发布了一个送小花回村的任务，胡杨毫不犹豫的就接了。背上小花的瞬间，胡杨秒变猪哥，这抠痰的触感妙啊！天气还是那个熟悉的天气，他很快就来到新手村，村里热闹非凡。爷爷，我回来了。没想到小花竟是村长的孙女。小花说多谢胡杨救了她，不然怕是再也见不到爷爷。这位勇士，谢谢你。自我介绍一下。停，瓜子放回去，客套话就不用说了，赶紧发布任务吧。要是不催他，这老头还会一边嗑瓜子一边唠嗑，最主要说的全是废话，搁谁都顶不住。小花体内还有魔气的残留，需要魔化丧尸的血液才能彻底清除。接到任务后，胡杨急忙离去。他先来到一家药剂店，法师出门刷怪，自然要准备点才能有备无患。哟，来了，小弟弟。店主是个性感的姐姐。胡杨觉得有些顶不住，急忙说需要28瓶小蓝药，小蓝药是50金一瓶，一下就支付出去1200金币，所以胡杨才觉得不是土豪不要玩法师。突然一股香风袭来，小弟弟，只要蓝药，不要姐姐吗？姐姐儿高兴，可以给你打个5折哦。胡言闻言打了个寒战，不用了不用了，开什么国际玩笑，他可惹不起那个脑子里只长肌肉的铁匠大哥。你小子在嘀咕什么？没什么，我是说铁匠老哥你威武雄壮，请给我一张鉴定卡，祝你和药剂师百年好合，算你小子识相。胡杨找了个安静的角落，这鉴定比现实的赌石还刺激，后面还会有专门搞这一块的人。他决定赌上铁匠老哥单身10年的时间，期待出一个好的品质。鉴定成功，品质是紫色，还带有最牛的法爆特效，还有回蓝的特效，赚大发了。随即他就迈起六亲不认的步伐，哼起小曲来。丧尸区域内，流火天降免费给他们火化。胡杨也没有想到，10%概率的流火天降，在他手里触发率高的吓人，还是说死神手骨让他变得更欧了，更或者是自己又更帅了。他很快便将6000份干涸的血液收集完毕，马上就要开服了，想想都刺激。一会几百人抢一只丧尸，那场面，嘎嘎嘎！时间来到12点，所有人都开始转动手中的戒指。只是一会，新手村就传遍了摸药剂师大腿的事，很多人的经验更是被铁匠杀到了负数。很快就有人在公屏上说丧尸没见到一个，火海倒是有一片。胡杨则开始摆起了摊，他要把手中的东西处理掉。对于那些公屏上骂的，让他们等1个半小时吧，到时候游戏就会刷新。他估算了一下，手里的东西起码价值3万，相当于时薪3万，这比打工强到哪里去了？仔细一看，这个老六居然已经4级，这妥妥的飞在起跑线。他随即开始吆喝起来：物不美，价很高，走过路过不要错过。你看那傻子，不去抢也怪升级，还在这里摆摊卖毛线啊？就是，还木神，我看是木神经。胡杨呵呵一笑，哥哥这是隐藏了等级。突然，一双美腿出现在他面前，物不美，价还高。胡杨都看呆了，对方竟是听雪婉儿。他的出现顿时引起一片吸口水的声音，这腿简直了，加上这绝美的脸蛋，我愿意用旁边兄弟100年的寿命换她做我女朋友。听雪婉儿可是未来前10的术士，更是天启降临后夏国一个区的最高指挥官。他建的听雪小筑工会背后更是有官方的影子。天启初期没有开放玩家外貌调整功能，100%的还原玩家的样貌身材。看来婉儿现实中的颜值和身材也是这么逆天。胡杨没想到能在这里遇到这位女神，她看起来还怪可爱的。难道这就是养成系的乐趣？呵，男人都一个样，你吆喝的这么攒劲，我倒要看看你卖的都是些。这才刚开服，他居然有这么多装备和丧尸血液。丧尸区抢怪都抢疯了，他哪来的这么多掉落物品？小姐姐要买啥呢？打包多少钱？胡杨说看她漂亮，一共是54800，算她55000好了。听雪婉儿闻言都麻了，人家打包都有折扣，你这打包反而加价。胡杨嘿嘿一笑，要是嫌贵，有个办法可以打折哦，只要让我摸下腿，我就给你打8折。登徒子不要脸！胡杨吃定了他，不乐意就算了，反正机会给你了，过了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听雪婉儿也不是傻子，一看胡杨就是在故意宰他。虽说听雪小筑不差钱，但是就在这时，一个声音从远处传来：我出10万，这些东西我要了。胡杨一看，
又是老熟人啊，竟是狂人战神这货，他觉得有些晦气。这货可让他记忆深刻，前世没少欺负自己，仗着自己是狂人工会的会长，本身是全服战士榜前10，抢 boss 杀人嚣张跋扈，几次被他杀爆武器装备，更是因此与大部队有了等级差。不过这辈子呢，你小子给我等着！狂人战神，你什么意思？我和摊主都已经谈好了，小妹妹，没交易不作数哦，价高者得，这多正常。他觉得听雪婉儿长得的确养眼，但是要和他抢装备可不行。听雪婉儿一听，直接报价15万，我出20万，赶紧交易。胡杨在一旁乐得看戏，像听雪和狂人这种有备而来的势力，不惜重金买装备都是为了副本首杀。不好意思，首杀是哥哥的。听雪婉儿也盘算起来，20万已经太贵了，但拿下这些装备，工会核心玩家的实力就会大幅度提升，这些前期就能轻松碾压其他工会。我绝不能错失这个机会，更不能让狂人截胡。听雪婉儿突然娇羞起来，就按你刚才说的，1下不10下交易给我，反正只是游戏中，但副本首杀必须拿下。胡杨没想到他真的答应了，这可是你说的，不准反悔哦。接着他就开始感人，听到没有？我打算卖给这位漂亮的小姐姐，哪凉快你们哪待着去。什么？你知道老子是谁吗？敢这么和老子说话，你活腻了，你爱谁谁，别杵在这里打扰老子做生意，滚！这可把狂人战神气死，直接放下狠话，你有种就别出安全区，老大别生气，等出了村子咱们干死他。等出了村子，老子不把你屎打出来算你拉得干净。密林内传出让人遐想的声音，哎，你别，这些真的可以吗？一回生二回熟吗？下次交易说好喽，无耻渣男，下次才不要和你交易。放心，肯定还有下次，下次我要摸个够。小婉儿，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听雪婉儿此时小脸红扑扑的，虽然这个牧神是个好色之徒，但刚才我这人一向不吃亏，8折12万，一手交钱一手交货，拿来吧你。只用钱吗？我那个。胡杨直接将他壁咚在树上。那个什么呀？你想兑现摸摸腿吗？美人，那我可就不客气了。哎，你别，我不是。那么你是要出尔反尔吗？算了，我吃点亏，就这样交易吧，算你欠我的。这样真的可以吗？我和狂人本来就有仇，就当帮你是个顺水人情吧。这牧神什么来头？开局就弄到这么大量的物资，再说他一个散人今天得罪了狂人那帮人，以后若是有需要还是帮他吧。画面一转，胡杨来到村长家交任务，感谢勇士，有了这些干涸的血液，困扰小花的魔气就能根除了。话说村里不少人遭受到魔物的攻击，绷带有些不够用了。好了，别掏瓜子了，不就是弄点绷带吗？胡杨突然想到升级后还有400钱能点雷用，他一股脑的全加在法功上，经验和金币已经甩开了菜鸟们一大截。不愧是我胡大神，怎么感觉有种开挂的感觉？不想了，赶紧刷怪完成任务，把差距再拉大一点。不就是魔化木乃伊吗？拿捏。猛然间他发现自己好像忘了一件很重要的事，对，差点忘了从这鸡贼老头手里捞一笔，有便宜不占王八蛋。接着他就在地上打起滚来，哎呦，我为了救小花受了内伤，天若有情天亦老，人若多情死得早。他的发夹还是帮我还给他。村长觉得他这句话说得非常好，勇士放心，天启的路还很长，我不会让你死的。恭喜牧神永久获得村长的祝福，暴击率提升 10%， 移动速度加 10%， 自动恢复气血每秒10点，无视防御50点，提升一定幸运值，这才是魔化小花真正的隐藏奖励。村长的永久 buff 可是一张王牌，其他玩家也有模有样的学起来。村长，我也要金光，一群傻缺，大爷刷怪去了，晚上的首杀必须拿下。吴阳刚来到任务地点，就发现气血在以每秒5点的速度减少，而且这里不能使用恢复气血的药物，一般玩家怕是连半分钟都撑不住，除非使用净化药水，可那东西一瓶就要500斤，需要不间断的使用才能保命，这是活生生的逼着氪金。还是村长的祝福好用，每秒回气血10点，还赚5点。就在这时，前方传来大喊声，快跑，那鬼东西追上来了。咻几声，女孩还没来得及喊救命就被缠得死死的，随即就被拽了回去。男人直接快速逃命，哥们，下一秒他就被绷带化作的尖刺给捅死，接着也被拽了回去。胡杨眼神一凝，5级的高攻远程怪，妥妥的新人杀手，怪不得刚刚那2人挂得那么快。但魔化木乃伊的速度不是很快，倒是可以利用一下，而且胡杨可是能释放火球的，应该是他们怕他才对。一只木乃伊直接就变成了烤僵尸肉，但这并没有吓到他们，而是开始围攻胡杨。胡杨冷哼一声，正好把你们一网打尽，任务材料这不就主动送上门来了。他记得沼泽里有片枯木林，可以将他们引到那里收拾。胡杨很快便将魔化木乃伊们带到了死亡沼泽枯木林区，他几个起落便跳到了河的对面，随即就隔岸发动了攻击。怎么不来了？是怕了吗？木乃伊们被这挑衅气得哇哇大吼，各自将自己的绷带射向胡杨。胡杨凭借速度优势和经验完美的躲过了每一根绷带，这些木乃伊还挺难缠，奈何小爷是老手。下一秒他将所有绷带抓在手中，然后就绕着这些枯木乱窜。等木乃伊们发现不对劲时，已经为时已晚，所有木乃伊都被集中到了沼泽中间，动弹不得。原来这一切都是胡杨算计好的，他刚才并非乱窜，接着他就准备用一个大火球术将他们消灭干净，也就是那帮菜鸟才会被他们杀得屁滚尿流。
就在这时，系统弹出一条悬赏令的消息，铁匠再也忍受不了那些摸他媳妇大腿的人，但凡和他老婆有身体接触的人都被悬赏了。胡杨则开始自我嘚瑟起来，一帮色中恶鬼，除了哥哥我外，没有一个好男人。不过这悬赏令嘛，正好适合我，击杀100个猥琐男嘛，就这帮蔡坤的等级，等干完魔化木乃伊就去找他们，做个百人斩悬赏报答小朋友，简直不要太爽。流火天降落下，魔化木乃伊们顿时被煮了火锅，期间还报了一本技能书，可惜胡杨用不上，但可以卖个几千金。突然他还收到一个意外惊喜，居然有个猥琐男进入了这个区域被轰杀了。接着他就在公屏诉说自己遭遇，一群蔡坤，自己垃圾还怪游戏设定，这种高难度开荒还得看老子的。狂人的兄弟们，跟我一起朝木乃伊的区域进军。远处玩家看到则忍不住感叹，这狂人真有气势，名字都起一样，他们将来肯定建工会。看他们身上的白光，是净化药水的特效，这也太好了。等10级开放工会，他们估计会第一个建立，我们努力升级，到时候也争取加入他们。哼，一群穷鬼，看我们狂人如何横扫任务。但让他没想到的是，他的噩梦才开始。发现目标，大家跟我上。可下一秒，魔化木乃伊就被一个火球砸死。火球术，脆皮法师也能撑到这里，难道我们服还有其他氪金玩家？狂人战神显然没有想到，大家小心，有流火。下一秒，刚才还牛哄哄的狂人们就到处乱窜，嘴里还疯狂的喊救命。只是瞬间，好多人就领了盒饭，一小会的功夫，胡杨的任务就完成了 15%。他只是想安静的刷个怪，没想到这些人还主动跑来送人头。有双滑舞这个群攻技能的加持，简直就是强强联合。下一波木乃伊还要一会才刷新，胡杨决定先整理下背包，100多件装备，12本技能书，又是小赚一笔啊！买家当然得找长腿婉儿，说不定还能有意外收获。不知道婉儿妹子是不是也很期待？她伸了个懒腰，百人斩任务还差几十个，就是不知道还有没有狂人帮这样的好人。再来个2、3波他就够了。随即他掏出一本法师技能书，封印能够增加 30% 的速度。胡杨毫不犹豫地学了，等刷到6级他就下线吃饭，副本首杀可还在等着他呢。迷雾沼泽另一处，一堆木乃伊正躺着，一个叫榆木的小姐姐说她的任务物品够了，要退队。榆木小姐姐，别退队啊，我们继续刷经验啊。就是啊，榆木美女，死哥老大说的对，男女搭配，干活不累。是啊是啊，你的治疗好及时，不然我们也打不过这些木乃伊。榆木小姐姐，别总冷着脸了，呵，肤浅的男人都一样恶心。除了他，榆木小姐姐，我很快就会组建工会，你也加入如何？我让你当副会长。红毛也在一旁游说。闭嘴！突然，榆木向他们发动了攻击，原来是有新的木乃伊刷新了。死哥吓出一身冷汗，连他都没有察觉，这女人怎么察觉到的？还有都是组队玩家，自己被他的攻击擦了一下，怎么会掉血？连怪物的位置都记不住，还当什么会长？被我打到会掉血，果然是骚扰了药剂师的渣男，不能浪费时间了，我得抓紧时间升级，然后去找他。看着他离去的背影，几个男人露出坏笑，老大，要不要让他见识见识什么才叫真正的男人？于是在公屏上骂他是缩头乌龟，还约他在迷雾森林再面对面干一场。人们顿时好奇起来，一个喇叭100斤，这个木神到底是何方神圣，逼得狂人战神花那么多钱骂他。见胡杨没有任何回应，狂人战神只能有气往肚子里咽。团灭太丢脸了，一定是沼泽魔器里有我不懂的机制，等他出来，不杀他10次我就不叫狂人战神。就是无缘无故的路过就被他杀了，一定要找他要个说法。刷怪就刷怪，这个木神凭什么随意杀人？狂人战神有本事就进去找木神，一个大男人在外面叫嚣算什么本事？怎么是这帮女人？可恶，现在自己被杀还掉了经验，等级完全不如他们。听雪婉，你要帮那个木神出头，不行吗？那个木神，我听雪的保下了，你要是不乐意，可以跟我们打。毕竟胡杨刚给他发了一堆装备交易的信息，他不保也得保。只要拿下那些装备，听雪才能强大起来，先人一步。狂人战神闻言只能无能狂怒，木神，你个缩头乌龟，还需要女人保护？是个男人就给老子滚出来！哦吼，是你这乖孙啊！木神，少废话，既然你敢出来，那就准备受死。胡杨打了个响指，他的面板就浮现在众人面前。刚才还在叫嚣的人们直接傻眼，卧槽，是7级法师，哪来的欧皇？还有把紫色武器，更是带有专注和法爆。你们看他的 buff， 村长的祝福是什么鬼？这装备，这等级，这变态的 buff， 这人绝壁和我们玩的不是同一个游戏，我要举报他！狂人战神备受打击，这木神和他们压根就不是一个次元，这还怎么打？狂人孙子，你爷爷我来了！然后呢？狂人战神觉得自己绝不能死，可半天没憋出一个字来，最后还是鼓足勇气说道：木神，你小子滥杀无辜，只要让我们杀回来，这事就算接过了。就是你必须给了个交代，否则我们杀的你连新手村都不敢出。在狂人战神想来，胡杨等级再高又如何？他们可有几十号人，不信打不过他一个，这优势完全在他们这边。胡杨掏了掏耳朵，怪我懦，你们缠人家药剂师的大腿，被悬赏了不知道吗？原来他们都是骚扰药剂师的渣男，好恶心！就是木神动手杀了他们，算是为民除害。我不是，我没有，你们别听他瞎说。可恶的木神，竟然害我在小姐姐面前丢面子，我饶不了你！少废话，木神，有种就和我狂人来战！好啊，你爷爷我正好手痒。就在这时，听雪婉儿对他说道：他们想群殴你一个，我们听雪帮你一次，就当你卖给我东西的谢礼。谢了，不过这人情先存着。
你还是带着你的人离远些。就这帮臭鱼烂虾，我准备好好给他们上一课。不是人多就能赢的，那可是得在实力相当的情况下。不知道这个牧神是真的狂，还是真的有这个实力，先观察下吧。接着胡杨就切换到全体攻击模式，火球术释放，听我指挥，战士开盾。下一秒，胡杨的火球术全部被挡下，法师、弓箭手，射呀，都特么来看戏的呀。接到命令的众人开始攻击，但却被胡杨轻松躲过。你们狂人就这点本事？在他看来，狂人战神就是个蠢货，让手下一股脑将技能全放了，接下来的真空期岂不是任由他宰割？胡杨速度实在太快，躲到大树后面他们都没发现，还在到处找他。狂人他们人多，兵系群控最适合用在他们身上，要是能触发特效就完美了。公屏上很快就有人被胡杨的称号吸引，最什么男人？刚才一闪而过没看清，好像最快的男人，好羞涩呀，但是他真的好快。胡杨没有关注这些，他觉得狂人他们正好可以帮他试试新技能。唰的一声，一道蓝色能量袭向狂人他们，还不等他们逃离就被冻成了冰雕，场面顿时混乱不堪。战士开盾了，哥几个要被冻死了。术士干嘛呢？加血啊！狂人老大，我们的盾挡技能 CD 还没结束，老大，我们的治疗就没有停过，血线绷不住。就在这时，一人下意识的开盾，气得狂人战神破口大骂，主要是人都死光了，开盾还有什么用？他嘴上说对不起，心里却将狂人战神骂翻了。牧神攻击那么可怕，我开盾不是很正常吗？我可不想死。胡杨都看不下去了，这家伙得多怕死，这盾是白开了，把这几秒拖过去就用大火球术伺候他们。接着他就开始倒计时，孙子们抬头 surprise， 狂人帮直接傻眼了，黄毛更是瞪大了眼睛，接着漫天的火球就落下。完了，战士和术士的护盾刚都用了，这下怕是要彻底凉了。恢复行动的黄毛立马开喝恢复药水，我撑不住了，老大你多保重。我丢，牧神这家伙是什么变态伤害？难道他之前不是靠着沼泽里的什么 bug 搞的？狂人战神也不傻，逃跑的还有他，但胡杨却一直盯着他呢。怎么跑了？你不是很狂吗？你别过来啊！再过来老子动真格了呀！现在奶妈都死了，红药根本就顶不住。狂人战神怎么也不愿相信，30多人的精英团队竟然被一人团灭。他决定和胡杨拼了，一招战士初期的疾风斩使出。胡杨知道这个技能的 CD 有40秒，那么接下来的40秒内，狂人战神只能使用普通攻击，只需要和他保持相应的距离就可以。喂，狂人孙子，你爷爷在这里呢，你也太慢了！气得狂人战神又一服来呀！狂人战神，你该不会不行了吧？狂人战神早已经无法保持冷静。TMD， 一个法师怎么这么灵活？男人可不能说不行哦。狂人战神已经彻底破防，这个胡杨嘴也太贱了。现在他的技能 CD 刷新了，是时候让他付出代价了。胡杨让他等等，果然你的速度自己撑不了多久了。想求饶，先吃老子一记疾风斩。我想说的是，你要不要看看自己滴血条？说话的同时发出一个小火球，狂人战神没有任何反应就被击中，血条一下就被清零。此时他都在想，世界毁灭吧，完毛线了。哎呀，不好意思，手滑了，就多那么一点点伤害，本来想和你多玩一会的。狂人战神气得灵魂出窍，只来得及放下一句狠话：牧神，你给我等着，我狂人战神跟你没完。女玩家们开始为胡杨欢呼，有的还跪求做他的徒弟，男玩家们也觉得他大大的帅，更夸张的说帅到他们腿软。听雪瓦尔世界观都快崩塌了，牧神真的有这么强吗？接下来就是全服公告，恭喜玩家牧神完成铁匠的悬赏令，获得神秘大奖。其他服务器也收到了这条公告，都在猜测牧神是何方神圣。百人斩啊，竟然恐怖如斯！万里帝都服务器的 Z 小队小帅觉得好可惜，他可是还差20个人头。老铁们刷点小礼物安慰下主播好不好？牧神有点意思，我一个职业电竞选手都不如你，看来我们 Z 战队还不是最强啊！要是他知道胡杨是一个人的话，估计话都不想说了。比他更厉害的还有天青卧龙服的榆木小姐姐，此时她已经完成了 90%， 我还以为我是第一个拿到全服悬赏的人，没想到有人比我还快。牧神胡杨，会是你吗？此时胡杨打了个喷嚏，难道有人想我？婉儿小姐姐，咱们说好的第2次 PY 交易，你看现在。听雪婉儿硬着头皮跟他走进了小树林，这个牧神肯定又要提那种奇怪的条件。木乃伊绷带1512个，白装151件，绿装51件，蓝装19件，白色技能书10本。听雪婉儿没想到他又刷了这么多东西，一共112610金，算你115000好了。这次婉儿小姐姐要打折吗？话音刚落，他就流起了口水。听雪婉儿见状吓得说话都结巴了，不用你说的那种打折，115000就115000。他就知道胡杨会提这个奇怪的条件。胡杨叹了一口气，真可惜，本打算摸摸腿的话，就再免费送你个惊喜啊！什么惊喜？接着就见胡杨掏出一本技能书，怎么样？1万金卖你要不要？友情价哦，竟是绿色术士技能书，这个牧神的运气究竟有多好？绿色技能书现在可是有市无价。听雪婉儿知道胡杨不可能这么简单就给他，友情价是什么条件？以后要答应让我摸10次腿。以后牧神就这么肯定我们以后会有交集，那我就当你答应了。婉儿小姐姐交易愉快哦。对了，再附赠你一个友情小提示。哎呀，我没打。什么小提示？绿湾林地怪菜经验多，你们可以集中精力刷树人升级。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个？你有什么目的？婉儿小姐姐也太敏感了吧。如果我说这关系到隐藏任务，你会帮我这个忙吗？听雪婉儿轻咳一声，可以。
不过不能白帮。隐藏任务吗？为什么牧神会知道连公司都不知道的信息？那就说定喽。婉儿小姐姐，放心，你们不会吃亏的。牧神，你可真让我越来越好奇了呢。两人也第一次有了身体上的接触。新手村复活点，狂人战神开始训斥小弟：你们这些废物，竟然让牧神一个人将我们全灭了！下次再遇到那小子，给我见一次杀一次。老大，我们知道错了。老大放心，我一定好好练级，下次把那个牧神打到屁滚尿流。就在这时，狂人战神收到一条信息，这竟是密聊的声音，到底是谁在找他？狂人野狗，带上你的人给爷爷去野外刷树人，我不说结束你们不许停。牧神这家伙太可恶了，我怎么可能听你的？你要敢不去，我就杀到你删号，每杀一次就截图发一次帖子，我现在就来找你哦。狂人战神像吃了翔一样难受，牧神大哥交给我的任务，我一定好好完成，好汉不吃眼前亏，等老子以后变强了，一定杀到你退游。胡杨觉得光凭听雪和狂人还不够，要开启隐藏副本需要杀光所有树人，只能刷喇叭让所有人一起来。于是公屏上三人一唱一和，胡杨觉得这种搅动世界风云的感觉太棒了。婉儿小姐姐也在极力维护自己，也不知过了多久，胡杨算算时间觉得差不多了，他都怀疑这个地方真的能刷出稀有装备吗？他觉得自己已经蹲了很久了，他抬头看向树顶，前是那个什么隐秘大神攻略指引说，一看就让人想入非非的树下，确认过眼神，就是这里不会错了，该不会是骗人的吧？小丑不是我自己吧？这种鸟不拉屎的地方。突然胡杨发现脸上砸了一点东西，他顿时大吼起来，鸟都拉屎了，那什么装备还不刷呀？欺负老实人，骗子骗子骗子！就在这时，系统弹出一个新任务，让新手村玩家在30分钟后一同抵御树神的复仇，成功所有人都将获得神秘奖励，失败所有人扣经验10万。呸，什么隐秘大神，死骗子，这辈子别让我再碰到你发帖，到时候人肉搜索，揪出来看我不打死你。公屏此时已经炸了锅，这个任务一看就很难，牧神坑死我们了，任务失败要掉10万经验，我们死定了。胡杨没有理他们，先回城，趁这半小时下线吃个饭，然后上来刷隐藏。美滋滋，胡杨才一出现就被包围，那啥，欢迎我不用这么大阵势。牧神，树神复仇，这是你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就是，我们现在等级都不够扣的，有没有认识牧神本人的？重金求线下代打，你们都觉得任务会失败，也太怂了吧？难道牧神你有把握完成这个任务？自信的牧神大大像太阳一样耀眼，吃饱了才好干活，打工人干饭去。奇怪了，为啥听他这么一说我也饿了？可能这就是高手的王霸之气。既然牧神这么说了，我们也赶紧吃完上来任务。此时现实世界热闹非凡，胡杨直接吃起了汉堡，人们都在讨论药剂师，那手感简直了。胡杨觉得他们都是俗人，什么美女 NPC 只会影响他赚钱的速度。他的游戏仓已经订好送货上门，等回到游戏拿下树神首杀，得到树神精华就能给死神手骨升级了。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开始玩天启游戏了，民众的参与度比前世要高很多。胡杨只希望这一世人类可以改写前世的结局。就在这时，一个美女走向他，胡杨，果然是你。女孩的出现引起一阵骚乱，我去，你看，好够味的女人，药剂师什么的突然就不香了，孤陋寡闻了吧？那可是隔壁学校的校花，你就别想癞蛤蟆吃天鹅肉了。不过那小子真有福气啊，跟校花约会，他有我帅吗？凭什么？胡杨，听说你今天直接从考场里跑出来，把你们班主任都气坏了。胡杨喝着奶茶嗯了一声，态度显得有散漫，能做出这种事，该说不愧是他吗？校花江之鱼，我和他也没那么熟吧？他居然会主动找我说话。胡杨，要不过去和我们几个朋友一起吃，我请客。不了，没空。在他想来，反正以后和他也没神交集，自己还是赶紧回家上游戏吧。我吃完了，江之鱼同学，我先走了。胡杨，你在天青卧龙服吗？胡杨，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冷淡？之鱼，那是谁啊？居然对你爱答不理的。我们鱼儿是不是看上人家了？我想想，那人是你们学校的校草狐。对了，胡杨，难道是今天弃考去玩天启的那位？鱼儿居然喜欢这种网瘾学渣，校花配校草，学霸配学渣，这绝了。好了，你们别闹了，天启可不是一般的游戏。胡杨，你明明几次出现在我的视线，那时你是那么温柔体贴，还帮我过生日，为何现在要刻意躲着我？不是胡杨躲着他，而是胡杨有前世的记忆。他虽然不是什么救世英雄，但做不出牺牲安全区这种事。道不同不相为谋。胡杨躺进新的游戏舱内，感觉简直太爽了。他觉得这个钱花的值，前世他可是攒了好久才买上。随即他就转动了戒指，他必须步步赶在前面，探寻那深不可测的命运之路。他才刚上线，就听到一帮人在叫嚣：牧神，还有1分钟树神复仇就要开始了。官网说那些树神都是5级，我们打不过呀。树神 BOSS 更是达到10级，就算牧神你也搞不定吧？你真的把我们坑死了。胡杨闻言有些无语，这些家伙吵死了，一群没见过世面的新手，一个隐藏任务而已。别慌，牧神想想办法，我可不想死掉级。吵什么吵？牧神大大说能行就能行。胡杨不知道的是，此时天启官方自己盯上了他，不仅如此，全世界都在关注他，觉得他一个区区夏国人也想拿手杀，简直就是痴人说梦。开什么玩笑，我们一国最强战队都不敢去挑战。下一秒，整个空间都开始震颤起来，因为天启100%的拟真效果太可怕了。别怕，宝贝我在，受不了了，我先下线，等兄弟们打完了我再回来。我也撤了，伤不起，赶紧下线。胡杨没想到的是，这个地图 BOSS 任务
竟然还触发了 NPC 参战。他记得前世好像没有这样啊，有些不对劲。此时，村长和小花也来了。各位年轻的勇士们，为了村子，为了明天，战斗吧！只见他手中的书本发出金光，每个人都收到了村长的激励，攻击和暴击提升 10%， 防御加20点，气血加100，持续时间半小时。听着村外树林里传来的吼声，玩家们就心里打鼓。快看，来了！我去，这得多少树人过来！树人们每个都红着眼，个个愤怒直拉满。为首的玩家直接一锤挥出去，给老子滚出去！树人顿时被砸得稀烂，双方顿时交战在一起，但气势一方完全在树人，就这些菜鸟玩家的攻击也只能给他挠痒痒。接着就甩出2根藤条将他们缠住，这顿时吓得他们哇哇大叫：快放开我！这鬼游戏我就不该玩！整个战场混乱不堪，到处都是惨叫声，但后面还有源源不断的树人冲向村子。很快树人们就已经攻到了复活点啊！我受够了，别过来呀！牧神说好的你有办法呢，大骗子！有玩家都快哭了，没想到我一世英名居然会被怪压在复活点打，不玩了，下线！无敌的15秒一过就会被树人再杀一遍，好可怕，这根本没法打呀！牧神人呢？这个吹牛大王滚出来挨打呀！外界观看的人都麻了，这个服务器的怪暴动了吗？卧槽，这任务太恐怖了，还好我们服没有整出这种幺蛾子。妈呀，818新手村被杀成这样算是完了，等级都会掉回1级吧。这些树人的数量确实让人难以招架，就算我们的人要完成这个任务也有点棘手。记录下全部细节，已备。男人话还没说完就被震惊了，只见漫天的火球从天而降，树人们顿时倒了大霉。这是法师的技能，流火天降。我特么，这恐怖的伤害，开挂了吧？享受过红烧后，树人再次被冰冻住，这一看就是胡杨出手了。玩家们瞬间兴奋起来，双滑舞，真的是牧神大爹来救我们了！没错，肯定是牧神，他之前团灭狂人帮时就用过这技能，本来还想让你们多历练历练，胡杨觉得这波装的差不过分吧。接下来他又开始了猎杀时刻，他所过之处，树人们都燃起了熊熊大火，很快就被烧死。而树人们的攻击对他来说就是刮痧，玩家们则闲了下来，开始呐喊助威。牧神爸爸的装备的有多好，居然把树人打得抱头鼠窜，你看他都不掉血，这也太离谱了！卧槽，终于能从复活点出去了，多谢牧神大爹，牧神大大，我要给你生猴子，别发愣了，一起上啊！玩家们的激情一下就被点燃，都听牧神的，杀树人，兄弟们冲啊！杀！牧神 NB， 不要怕，大不了死了复活。战士冲锋，法师术士殿后，弓箭手上高地，刺客自己看着办。刺客闻言整个人都不好了，居然被嫌弃了。围观的人一炸开了锅。卧槽，我感觉这个新手村真的能完成这个副本。那个牧神是什么人？输出也太恐怖了。666，这些人要起飞了！哇靠，燃起来了，赶紧上线，跟着薅羊毛，快！重新上线，撸树人去。听雪瓦尔他们刚复活，就发现情况有些不对劲，复活点竟然没有看见一个树人。听雪瓦尔猜测应该是胡杨干的。此时正好有个热血少年从他们面前冲过去，冲啊，跟着牧神大爹有肉吃。紫色小姐姐备受打击，自己也是法师，怎么就和牧神差距那么大？婉儿，我们现在怎么办？大家都掉了不少经验，当然是去杀树人，把掉的经验补回来。胡杨再次开始指挥众人，大家准备，术士刷状态，人们迅速配合起来，该加盾的加盾，该加工的加工。就在这时，听雪婉儿他们也赶过来了，牧神，我们也来加入战斗，术士们可以申请加入战队，跟我一起配合大部队行动。法师弓箭手准备，听我指令，最远距离攻击，等级低的玩家互相配合，尽量不要阵亡。战士攻击前排树人，刺客收割残血，一波战术被安排的明明白白。外面围观的群众怎么也没想到，因为胡杨一人出现，玩家们开始反攻了。卧槽，这个牧神何许人也？刚刚他把复活点清除是关键，818新手村不会真能完成这个任务吧？狂人战神在线下一直关注着这一切，这也能翻盘，得招呼狂人的兄弟们上线，不然刚刚被杀那么多次就白死了。杀一个树人100点经验，助攻也能分到20。现在上线跟着捡漏就好，他觉得自己太聪明了。漂亮国 VSV 区研究所内，树神的复仇不过如此，还以为有多厉害呢。约翰逊分析一下夏国大区天青卧龙818新手村的数据，让我们的人现在就去杀树人，触发树神的复仇。长官，这个任务难度很大，我们现在才平均3级，恐怕打不过。夏国这个牧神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强的有些离谱，这打脸来的实在太快，打不过。你小子再说一遍。是，本来想让士兵再刷2天经验应该能通关，但现在是真的打不过。司令闻言脸色阴沉的可怕，我现在命令你，立刻让士兵们开启树神的复仇，否则我不介意换个副官。就在人们以为赢了这场保卫战时，远处一声怒吼传来，大部分人都是一惊。胡杨知道 BOSS 来了，只见森林中有巨大的树条在出没，10级的魔化树神登场，人类成为我的养分吧。接着再次发出一声怒吼，一条树壁甩出，人们顿时人仰马翻，而他的另一只树壁拍向听雪瓦他们，看着越来越大的树爪，听雪瓦儿觉得自己完全躲不开，意识都开始停止了思考。随着树神的双掌拍下，地面碎石翻飞，但就在他拍下的瞬间，胡杨已经将听雪瓦儿救了出来，只是并不是什么公主抱。听雪瓦儿道了声谢，胡杨让他小心，他能明显感觉到刚才树神的攻击是朝着他的，难道是因为他是重生者的原因？玩家们虽然攻击低，但是所有技能都往树神身上招呼，
卧槽，这树神的属性过分了呀！血量3万，还自带控制技能缠绕和恢复技能复苏，这特么要怎么打？难道不是高攻高暴击更可怕吗？尼玛，一树藤抽死一片。随着树神一声大吼，树人再次刷新。无敌的木神，你快想想办法。听雪婉儿也问他有没有对策。不用慌，你们像刚才那样对付小树人就行。大家伙交给我。好，那你一定要小心。这边战场交给我。两人的对话有一种小夫妻的既视感。大家不要慌乱，请团结起来，以职业为单位快速集结。战士刺客随听雪莎莎，法师弓箭手和听雪小兔一起行动。术士随我站位，10点和1点方向的树人。战士负责压制，3点方向远程集火。术士扇形站位刷血。树神领主如此强大，我得尽可能替木神牵制好所有小怪。胡杨看得连连点头，不愧是未来撑起一座安全区的人，现在就要开始展露锋芒了吗？树神再次怒吼一声，无数枝条攻向他。胡杨不是很明白，为什么树神老是追着他打，高伤害高恢复 BOSS 吗？但他可是知道他弱点的。绿湾树林唯一的领主，人类曾经的朋友，却成为了导致魔气入侵的罪魁祸首。所以你在获得力量的同时心怀愧疚，而弱点就是你的心脏。胡杨一记火球术打出暴击伤害，其他玩家一次才打出10几点，这根本没法比。但胡杨并不满意，照这速度，他得搓50个火球术才能干掉他。这血够厚的，不过因为心怀愧疚和矛盾的心灵，受到的伤害是无法用复苏技能恢复的，只要保持不被攻击到，就能慢慢单挑干掉他。不过不能让树神的战斗干扰到婉儿他们的节奏，看来需要把 BOSS 引开。婉儿，这里交给你了。听雪婉儿闻言一脸担心，分出一队术士去复活点加血补状态。在树神的疯狂攻击下，胡杨跳起了芭蕾，还好有封印、村长的祝福以及最快的男人给的速度加成，不然想要躲开这密集的攻击还真不容易。但这些新生的刺藤更脆弱，还连接着树神的心脏，那就通通给他烧掉。流火天降释放，树神发出痛苦的怒吼，此时他完全被胡杨压着打。流火天降再次释放，漫天的火球砸在树神身上，接着双滑舞发动，树神的双腿被死死冻住，动弹不得。现在的他就完全成了活靶子。树神冰火两重天的滋味不错吧？听雪婉儿他们也发现树神的血条只剩1/3了。照这速度，木神大概还需要2分钟才能将其击杀。最后2分钟，大家再坚持下，整理好队形，再来一波冲锋，别让一只小怪越过防线，死也要防住。兄弟们冲啊，马上就能领奖励了！杀杀杀，死了的复活给我干起来！就在这时，双滑舞触发了冰冻束缚，胡杨觉得是时候发动最后一击了。大火球术发动，树神被轰得4分5裂，空中回荡着他不甘的声音：该死的人类，不是本神错了！快看，这些树人溃散了，看来他们和树神一体的。与此同时，系统发出公告，恭喜木神完成全球树神的复仇个人首杀，获得全球个人首杀宝箱。恭喜818新手村玩家成功抵御了树神的复仇，保护了村子。所有人奖励潜能200，金币1万，经验10万。赢了，我们赢了！木神牛逼，我们牛逼！听雪婉儿没想到胡杨真做到了，外界也同步了此消息。卧槽，全球个人首杀，好屌啊！全员200潜能，那岂不是比我们高了2级的自由属性分配？一人奖励1万金，这特么发财了呀！论坛更是炸开了锅，他们恨不能生在818新手村。同一个游戏，不同的玩法，除了羡慕还是羡慕。胡杨看着自己的奖励，有了树神的精华，这样一来，激活死神手骨的材料就集齐了，而他的等级也升到了9级。这死神的手骨有什么秘密？激活看看就知道了。叮，死神手骨激活，只见手骨上泛起一圈圈紫色能量。突然，胡杨发现自己不能动，这让他大为吃惊。听雪婉儿他们也感觉到有大风刮来，怎么回事？突然刮大风了？难道这隐藏任务还没完？快看绿湾林那边，好像有什么东西过来了，是迷雾魔气。接着听雪婉儿就大惊，脸上冷汗直冒。大家快看看自己身上是不是多了一个 bug， 叫死神的注视。被死神注视的时候，无法做出任何举动。不要看那双死亡之眼，当你凝望深渊的时候，深渊也在凝视你。卡 bug 了，我怎么动不了？靠，我也动不了。我想下线，大家别慌，先不要轻举妄动。大风还在呼呼的刮，突然一个人惊叫一声，这是什么？我什么都看不见了，我的血条在减少。可恶，不能使用技能，也不能喝血药，只能眼睁睁看着血条归零吗？我血量掉空了，可为什么没有回到复活点？这诡异的一幕让每个人的心脏都急速跳动。看来血条清零后，大家并不会死亡，只是视野全黑。大家耐心等待吧，毕竟我们服拿下了全球首杀，游戏官方可能在调整参数。婉儿女神说的有道理，我们再等等。木神还没回来，不会又是他触发了什么机制吧？他有危险了。始作俑者胡杨也没想到会这样，搞什么呀？这死神的注视又是什么 buff？ 此时他的激活进度来到了 15%。突然，天空裂开2道口子，就像一双血红的眼睛一样。胡杨大惊，这竟是死神，他绝不会看错。但他想不通，死神不是天启快要降临时才会在最难的副本死神殿中出现的 BOSS 吗？据他所知，还没有任何一个人通关过死神殿。天启降临了，接着死神也降世了，不会是因为自己激活死神手骨，让死神提前降临了？自己虽然对天启各种机制很熟悉，但唯独对死神知之甚少。上辈子自己连进去死神殿的资格都没有，这下完大了。这个声音绝对没错，就是死神。前世自己死前听到的就是这个恐怖的声音。
接着就是一串诡异的笑声传遍天空。这句连死神真的来了，小爷不会真的又要凉吧？重生什么的，这么悲催吗？我这才开局啊！可恶，挣脱不开这个禁锢。光明不在，黑暗降临，诸神陨落，死神掌天。年轻的法师，你想活吗？吾给你一个机会，加入死神殿，吾将助你成为死亡大法师，天启世界王者之力，加冕你身。是否接受死神的特殊邀请，加入死神殿，成为死亡大法师？所有属性加9999999。这是一不成神啊！但这剧情也太狗血了。开什么玩笑？死神在邀请我，死亡大法师，天启什么时候有这个隐藏职业了？这属性也太夸张了吧！但死神为什么选我？难道缠自己身子？一刀9999999的人生巅峰要到来了吗？自己的外挂到账了，重生者福利，天选之子，是不是我太帅了？这一刻我确定我是主角。胡杨脑中顿时浮现出无数想法，系统提示他选择1，加入死神殿，成为死神麾下第一死亡大法师，但将视为背叛人类，背叛神殿，所有声望清零，神殿声望负1亿，你将成为所有勇士的敌人，你将永远堕入黑暗。选择2，拒绝加入死神殿，你将会因此惹怒死神，被死神击杀，掉落所有物品装备，且等级清零。吴阳整个人都麻了，这看似天降外挂，实际上这两个选择都狗得很。第一个看似好，却要与全人类为敌，选第二个立马就会被死神一刀嘎了。等级清零，我的首杀奖励，好不容易蹲到刷新传说级邪龙铠甲，都不能重获第二次。此时胡杨无比的纠结，这道题宝宝不会解啊，但死神已经催促起来，看架势一言不合就要嘎人的节奏。年轻的法师，说出你的选择。等下，这个有点难，容我考虑考虑。我正在考虑背叛人类，勇堕黑暗，这肯定不行，再拖一拖，撑到死神手骨激活100%再说。当进度条到达95%时，死神再次开口，说出你的选择。好，我现在就告诉你我的选择。小爷这个重生真是多灾多难。突然，胡杨瞪大了眼睛，好似做了某种艰难的决定。我拒绝。什么？愚蠢无知的蝼蚁，为了守护可笑的光明，竟敢拒绝吾的邀请。蝼蚁怎么了？蝼蚁当有鸿鹄之志，命薄如纸当有不屈之心。小爷怎么可能对杀身仇人俯首称臣？那就去死吧，蝼蚁！哈哈哈，士可杀不可辱，有本事你就再杀我一次，去他的命运，大不了从头再来。3秒后，小爷又是一条好汉，千钧一发之际，空中射出一道金光，死神镰刀瞬间被击成粉碎。胡杨也震惊了，什么情况？一道投射的死神虚影而已，也这般越界杀戮，这是当我神殿没人了吗？米迦勒，米迦勒，你以为你保得住他吗？接着空中就出现一个6翼天使，这难道是神殿天使军团的大佬米迦勒？随即米迦勒朝着空中轰出一拳，回到你的地狱去吧！金色的拳锋撞在死神头顶上，接着空中就发出一声轰鸣，他是被诅咒的人，迟早都会加入我们死神殿。米迦勒，等我本体降临，你们天使军团一个都跑不了。这就是神殿天使最高军团统帅的实力吗？一击就打散了死神的虚影。神殿可是天启中2大阵营之神明的核心所在，天使军团又是神殿中赫赫有名的战斗势力，而死神殿自然就是邪魔阵营的中枢了。自己只是激活下死神手骨，不但引来了死神之影，咋还把米迦勒这尊大佬都整来了？年轻的勇士，你的选择非常正确。闻言，胡杨发现自己的身体能动了，他也不知道说什么好。嗨，米迦勒大佬，你好。他前世也没跟米迦勒这种大佬 NPC 打过交道，死神手骨也在这个时候激活完成，他都怕死神手骨在米迦勒面前露馅，好在是虚惊一场。勇士，你的选择值得神殿褒奖，如果你能完成我的试炼，我将赐予你神殿法师的称号。传奇任务发布，米迦勒的试炼，击杀1万个10级以上的怪物，击杀毁神星阿波菲斯，击杀魔化腐蚀巨人，完成后触发米迦勒试炼2，神殿法师，这个也太爽了吧！这个称号哪怕是到100级也是主力佩戴称号，只有获得这个称号才能接取神殿隐藏任务。米迦勒大人，我愿意接受你的试炼。很好，勇士，这是我从邪魔那里获得的战利品，现在赐予你，希望你能成功完成试炼，希望在神殿与你重逢。胡杨真的震惊了，这是我去邪龙的项链，进化后就能使用，这可是传说中邪龙骨头做成的项链，愿它开启你更强大之路，天启之光照耀着你。说完便消失在空中。胡杨浑身激动到颤抖，虽然是破损的邪龙项链，但大名鼎鼎的邪龙铠甲套装他还是知道的。前世顶级大佬玩家中，唯有一人拥有这套铠甲，那可是所向披靡。没想到自己现在竟然得到了套装中的项链，这是什么逆天大运？欧皇，如果能把它成功进化为传说品质，这趟重生也太值了。只要有了项链，就意味着未来其他套装部件也会向他招手，那他未来就是无敌的啊！不行了，心脏病要犯了。项链先放好，选个黄道吉日再去鉴定。先来看看这个差点让小爷又一次角色重置的死神手骨到底是个什么玩意。此时系统弹出提示，成功激活死神手骨，奖励潜能1000点，特殊技能死神之手1级。通过装备详情面板可以看到，有死神之手的加持，所有技能伤害提升100%，还可以和暴击效果叠加。最主要的是无消耗瞬发，效果持续1分钟 ，CD 30秒，还是个成长性技能。
胡杨都震撼到说不出话来。所有技能提升伤害 100%， 还能叠加，岂不是说只要我用了这个技能，1分钟内所有攻击都是双倍伤害，触发暴击就4倍。而且天启只有100级以后特殊技能才能提升等级，这个死神之手居然可以提升等级，胡杨顿时感动到哭，血赚了血赚了，不枉我在世为人，天启诚不欺我呀。可下一秒他就如坠地狱，升到下一级需要500万经验，你大爷的，我从9到10级也才40万经验，你特么居然要500万，你尼玛摆明欺负人了，还只是提升1级的经验而已。人生果然是大起大落，牛掰的代价就是要先榨干我吗？看来以后我的等级注定是要掉队了。不管了，树神的宝箱还没开呢，看看有啥好东西，得赶紧升到10级，换一波新装备。古怒神庙全球首杀，小爷拿定了。接下来就是开宝箱的时刻，树神的夙愿最先被挑出来，唰的一声，一个树人就浮现。让人意外的是，这次竟是个老头模样。勇士，谢谢你将我从痛苦中解救出来。我原本是这片土地的领主，与人类勇士一起抵抗邪魔，却因一时贪念被邪魔趁虚而入。如今我即将消失，有一件事希望勇士能替我去完成，竟是通关古神庙任务，击杀毁神星阿波菲斯。完成后有丰厚的隐藏奖励，胡杨毫不犹豫的就领取了。这还与米迦勒的任务一致。毁神星阿波菲斯，茫茫宇宙中，蓝星与世无争。然而经过数百次的观测表明，一颗神秘天体将于2129年4月14日抵达蓝星东半球附近位置，而与蓝星相撞的概率是 2.7%。虽然未来不一定相撞，但天启降临现实后，第一位来犯的毁神军团入侵者就是阿波菲斯。且不说人类未来如何阻止阿波菲斯降临，眼下要面对副本里这个模拟的最终 BOSS， 即使被无限削弱了，也是难打的要命。还有前面的3个小 BOSS 也不容小觑，前世可是漂亮国的一个氪金小队15级时拿下的首杀。还是看看树神奖励的其他几个宝箱，第一个是5万金币，潜能300点和一双烽火3连靴。第二个更好，10万金币，潜能500点，紫色技能书和1000点神殿圣望。胡杨觉得赚麻了，装备也是法师的，紫色通用技能书直接学习，竟是灵能激发，攻击力增加100，时长5分钟，使用强大的灵力制造一个拥有自身 50% 属性的复制体，存在时间也是5分钟， CD 则是半小时。胡杨张大了嘴巴，战斗是召唤一个分身，简直屌爆了。至于神殿圣望吗？还用说吗？人类都在神殿的庇护下，和神殿 NPC 多刷刷亲密感，好抱大腿。而且神殿的声望也不是普通任务就能获取的，声望越高爆率越高，触发隐藏条件的几率越大。最后这个全球首杀宝箱肯定很给力，多来点狠活，金币30万，潜能800点，神殿声望1万，完美鉴定卡3张，烽火3连腰带1个，工会初级祈福权限，特殊任务手势1，是魔者称号，奖励足足有8样。工会祈福权限可是给玩家提供 buff 好东西，后面创建工会就赢在起跑线。胡杨觉得发了，这个称号完全就是为打怪量身定制的。这个世界最多的就是邪魔，尤其是天启降临后，是魔者对邪魔类目标伤害加 20%， 对邪魔类目标暴击率加 20%， 对邪魔类免疫加 20%。 接下来就是加点，法师当然还是暴力点好，直接把潜能点全部加给法攻，暴力法师流，一个火球教做人。从个人面板看，他的法攻差点翻1倍。至于触发的找手势任务，只有找时间去做了。套装之外的特殊加成可是很香的。现在先回城鉴定装备，新手村复活点，玩家们疯狂吐槽起来。刚才真是吓死宝宝了，还以为要一辈子卡在这游戏里，这要是真不给下线，会不会脑神经受损伤，现实里变植物人了？天启公司还是赶紧修复 bug 吧。接着他们就看见了胡杨，牧神牛逼，感恩牧神拯救了我们，牧神建工会我一定加入，小弟以后就跟您混了，给个机会吧。牧神老大，牧神大大，我要给你生猴子，求私聊地址，来个人把我给杀了，给牧神助兴。胡杨只是微微一笑，大家继续加油升级，咱们818新手村争当第一批去主城的玩家哈，都听大佬的，加油升级，一起去主城。现实世界的漂亮国司令气得直摔杯子，可恶可恶，让夏国大区拿了第一个全球首杀，这应该是属于我们漂亮国的荣誉。约翰逊，现在汇报进度，我们已经触发树神的复仇，但经过我和其他专家分析，树神 BOSS 的属性以我们现在的整体实力刷不过，过不去你就不用干了。约翰逊闻言将他全家都问候了一遍，特么的，动不动威胁我，这个任务的难度根本就不是现阶段能刷的，各国都受到了那个牧神的刺激，可我们的经验等级已经因为这个被拉下了。小帅哥又来找姐姐玩了，我要100瓶净化药水，1瓶神圣药水，净化药水200斤1瓶，神圣药水10万斤1瓶。胡杨觉得好肉疼，小帅哥，药水给你。对了，谢谢你帮我惩治那些男玩家，也谢谢你保护了村子。不客气。胡杨将净化药水滴在邪龙项链上，随即他就开始祈祷，传说，一定要传说品质啊！他表示上辈子也没见过传说级装备。接着项链就金光大放，真的是传说品质。我去，重生之后我居然变欧皇了，完美鉴定卡这不就派上用场了？他迫不及待的要用一张试试。此时胡杨内心无比的激动，属性给我炸，特效给我炸，鉴定成功，破损的邪龙骨链，品质传说，法攻加70，灵能加120，全元素强化加100，全元素抗性加50，提升 3% 的法术必杀。胡杨笑得合不拢嘴，这属性居然是真实存在的吗？
一个项链的法功比我的子午加的还多，还有元素强化和元素抗性，一增一减，我这可比其他人多150点元素属性的差距。现在的胡杨可是带了多个广，村长的祝福，弑魔者，装备特效，还有技能加成。就小爷现在这个属性，通关古墓神庙还不是小儿科，只不过想要完成隐藏任务的无伤通关还得努力，还是先去升级，反正那帮菜鸟肯定打不过，等自己升到10级再去打，到时候收费带几个老板，美滋滋。突然，天空一道巨大的光柱砸来，胡杨眼神一凝，来了。毁神星阿波菲斯，玩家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只觉得浑身发热，那是什么东西砸下来了？陨石吗？接着就是一声巨响，炙热的能量波向周围扩散，附近的玩家们只能疯狂逃命。胡杨看着裂开的地面，这还只是天启世界的模拟效果，毁神星入侵造成的破坏力已经削弱了很多，如果100%还原现实，大家都得瞬间领盒饭，快跑，火要烧过来了。新手村里就安全吗？上次树人来袭击村子不照样被毁？就在这时，村长出手了，只见他使了一招碧海覆天，巨大的水浪将火焰拦截在村外，玩家们被这波操作震撼到了。尼玛，村长老头这么厉害，又会术士技能又会水系法术，双职业选手啊！老村长这么猛，怎么树人来袭时光看我们挨打，不帮忙就算了，还躲在屋里嗑瓜子，这就过分了呀！此时火焰完全被挡在存在，水蒸气开始增多，你大爷不愧是你大爷，老村长牛掰，村长大爷，你肯定是隐居一方的大佬吧？大佬，给点隐藏任务呗。村长瞥了他们一眼，这个嘛，接着又开始了嗑瓜子。毁神星阿波菲斯入侵，勇士们，为了守护天启世界，千万不能让他离开绿湾领地。我在这里对每一位讨伐阿波菲斯的勇士送上祝福。都啥时候了，你还嗑瓜子？此时每个人都看到了头顶的任务，毁神星阿波菲斯进入地下神庙中，请各位勇士迅速前往将他击杀。古墓神庙副本全球开放，天启第一个副本终于开启了。游戏里，阿波菲斯要在绿湾林的古墓神庙遗迹中寻找远古物品。前世阿波菲斯降临蓝星大肆屠杀，也在疯狂地搜寻毁灭军团所需的某种物质。偏偏亚马逊丛林深处，还真有一座跟古墓神庙一样的地方。天启中很多场景和特殊物品，现实中都是存在的，他们或是还没有现世，或是处在危机重重的地界。现在就是算把这些前世秘辛告诉国家，他们也不会相信，还可能招来未知祸患。想要抵御入侵，人类现在的实力还差得远，打铁还得自身硬，只有不断的变强。等到将天启中的能力转到现实时，寻找那一线抗争的契机。眼下这个古墓神庙副本，光靠氪金是无法通关的，必须了解机制，还得有足够的实力。不过副本出现必然掀起高潮，这帮开荒爱好者有的干了，那就让他们先体验一下游戏的险恶。哥哥下线补觉去了。现实世界已经是早晨，外面阳光明媚。吴阳伸了一个懒腰，还是床上睡着舒服。他决定上论坛看看那帮菜鸟的心情，果然都被教做人了，都觉得这不是正经游戏，不是人玩了。一支队伍连小怪都打不过，胡杨觉得这只是开胃菜，更加恐怖的还在后面。各国都在高强度的攻略古墓神庙，表现最突出的竟是夏国大区万里帝都的 Z 战队，已经打到了第一关的 BOSS， 可惜他们也止步于此，这些家伙注定都只是弟弟。胡杨躺回游戏舱转动戒指，他才刚上线，听雪婉儿便向他走来。牧神，你怎么还只有9级？之前一直都领先我们不少啊。嗨，这不是水了一下吗？看来婉儿好姐姐冲击药水没少用哦。对了，我这还有1点绿装和白技能书，你要吗？要啊，多亏你的资源，我们听雪发展的还不错。对了，牧神，我打算10级了再去古墓神庙，你来吗？我有内部攻略，如果你愿意跟我们组队，我保证你能顺利的找到第一关 BOSS。有腿摸吗？看来 Z 战队现有的情报汇报给了高层，在他看来，那些都是垃圾，但江婉的特殊身份，能拿到一手情报也是理所应当。放心，我们听雪哥顶哥的漂亮妹子，看你自己本事。可是，我只对你有兴趣。说正事，只要你和我们组队，后面机关一旦有人开发出新路线，我都能拿到信息共享给你。另外，副本奖励我也可以分你30%。这样啊，有这样的底气。听雪下注背后公司的官方势力确实雄厚，他为了招揽我还真是下了血本，不惜把这方面的信息都透露出来。全世界都想要的副本信息确实千金难求，可我好像没什么兴趣。听雪婉儿闻言愣住了，为什么？你说什么？婉儿小姐姐，我这边建议你先专心升级哦，10级了也别去打副本，打不过的。好了，我刷野了，再见。这家伙连这都不动心，我有情报有实力，队里都是装备好的大美女，他居然拒绝我，没有比我们更好的选择了。他难道要单刷副本？1个小时后，公屏上又因为胡杨热闹起来，因为他把怪都杀光了。玩家们问他下一站要去哪里好避开，不然有胡杨在的地方毛都不剩。胡杨也很配合，会提前通知他们他要去的地方。就这样，胡杨升到了10级，他快速的来到村长家里。村长，我要创建工会。村长伸出3根手指，勇士，老夫果然没有看错你，像你这么优秀的勇士，一定要创建一个自己的工会才行，而你就是大佬。来，30万金币，刷卡还是现金？胡杨都想骂人，这简直就是抢钱。勇士，你想成为大佬，前期投资是必须的。这次胡杨不想寄人篱下，他要建立一个属于自己的工会，招揽有实力的玩家，让他们成为自己的助理。胡杨肉疼的点了创建，他给工会命名为封神谷，寓意封神之谷，造神之地。封神谷必将在天启降临时成为守护华夏的一大势力。
听雪婉他们也收到了胡杨创建工会的消息，毕竟是全球第一个工会，系统直接全球通知。听雪婉没想到胡杨动作比他们还快，看来胡杨也是想自己当老大，不过他确实有那个实力。当然榆木小姐姐也收到了这条公告，老大，没想到那小子抢先一步建立工会，不管他，我们狂人工会一定是最牛掰的。此时胡杨收到的入会申请已经超过1000，他全部拒绝，而工会一般只有50个名额，他在考虑把系统之前给的工会祈福奖励用。工会祈福给的 buff 属性随机，时效24小时，每天第一次是免费的，再刷新就要花金币或者贡献躲。这次他的运气不错，提升5%的躲闪挺香的。铁匠老哥，给我2张普通的鉴定符呗。200金。胡杨觉得他太小气，不就是药剂师爱和他搭话吗？铁匠老哥格局小了呀，完美鉴定符是留给将来的好装备的，10级用简直就是浪费可耻。接连鉴定的烽火3连套装都是紫色品质，但胡杨觉得逃跑特效就是对他的侮辱。不过好在属性还不错，他决定再收个头盔组成3件套，那样效果会更好。于是他在公屏上刷喇叭收购，这可捅了马蜂窝，各种私聊他，要求理由奇奇怪怪，求偶的、狂热粉丝、想抱大腿的，胡杨都麻了。还有更炸裂搞基的，这可将胡杨恶心坏了，自己可不好这一口。接着倒是有一个正常的，胡杨没想到一个2级的刺客居然能打到10级的紫装，这特么是个欧皇吧？可下一秒他就知道自己被耍了，又一个不正常的。胡杨觉得他就是有病，不卖蜜他做毛线啊！他没想到这个刺客比他还爱搞心态，这是在挑战他呀。胡杨准备把他拉黑，但下一秒他就挺手傲娇起来，只因对方发了一句：“我能进你的工会吗？能进我就免费送给你。”笑死了！你当我胡杨是谁？没见过世面，区区一个紫装就想进我大名鼎鼎的封神谷？就你这个菜鸡，开玩笑！你看人真准！恭喜玩家代号13加入封神谷成为新成员，大丈夫能屈能伸，工会只打算加记忆榜排行的玩家，宁缺毋滥。这个代号13听都没听过，要不拿到装备让他混个祈福状态就踢了。胡杨这个老六还真够，可他觉得封神谷好歹是1号工会，总得有点底线，逼格高点也正常吧。嗨，老大好，老大我在这儿，老大撒浪嘿哟！胡杨觉得太丢人了，要不还是现在就踢了吧，反正他也打不过自己。而红毛就是个话痨，老大，为什么工会只有我们2个人？胡杨内心呵呵一笑，等会工会就剩我1个人了。小伙子，社会险恶，你可别怪我，底线懂吧？希望你能理解，为啥我们工会资金这么少？我充一点吧。在红毛的一波操作下，工会资金一下就来到了1050万，胡杨都结巴了，多少？这小子一口气捐了1000万，尼玛，这家伙疯了吧？真麻烦，一次只能捐100万。老大，先充1000万，不够你喊我。那个，你先把工会祈福领一下，可以刷属性的。胡杨觉得刚才还是自己格局小了。古有孟尝君门客3000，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价值。红毛这种对工会有杰出贡献的人，正是自己的福将，必须留下。什么是底线？底线就是用来打破的。拿到头盔后，他的3件套算是齐了，套装特效是保命，这就相当于1小时内有1半的几率免死。虽然只能保留一点的血气，但这往往是能够出现绝地反杀的名场面。一丝血反杀，就问你怕不怕？技能冷却对每个职业都是有大用。现在胡杨身上有4件紫装1件橙装，是时候去打古墓神庙副本了。红毛真的是个话痨，胡杨直接将他禁言1小时。别急，会带你的。这个副本难度很大，我需要准备一下。不过你得去升级，6级实在太垃圾了。老大万岁！我这就去雇个车队带我升级。接着听雪婉儿就收到了胡杨的副本邀请，组队条件20万金币。听雪婉儿都震惊了，长腿小姐姐考虑的怎么样？上车补票吗？开玩笑的吧，你真有把握通关？但他看胡杨闲庭信步的样子，又好像很有底气。现在所有人都卡在第1关 BOSS， 这个怪在濒死会进入狂暴状态，没有人能扛得住。我现在在全力打造一个大奶，只有扛住狂暴一击，才有机会过关。你有打算？胡杨毫不客气地将他打断，那是因为你们菜。总之，要是跟我组队的话，9点带上车票找我，包通关哦。如果不能通关呢？没有这个如果。要不这样，没通关我全额退款，要是通关了，我要摸。后面省略一些字。说完，胡杨赶紧开溜。婉儿小姐姐别炸毛啊，我开玩笑的，等你哦。半天后，婉儿和代号13都到了集合点，在超能力的作用下，代号13升到了7级。我丢，这漂亮妹子也是我们队友吗？她秒变猪哥。老大，要不要给我介绍一下？美女你好，为了熟悉战斗，我们可以先熟。胡杨一把将她提了起来，闲的话去给我吼几个喇叭喊声音。嗨，婉儿小姐姐，欢迎入队。听雪婉儿觉得跟着胡杨说不定还真能通关副本。牧神出马，副本首杀20万金，只有2坑，先到先得了。胡杨2人都傻了，这货智力没有发育完全吗？刷世界喇叭，不是真让你用喇叭喊。接着公屏上就出现了胡杨带人通副本的消息，那副本难杀的要死，包拿首杀。那牧神不是骗钱的吧？那牧神怎么只有10级？我都11了，20万一人，傻子才会去。听雪婉儿听着议论声有些尴尬，要不这2个位置都给我吧，我拉朋友进来，反正能退款，失败也没什么损失，叫上他们一起去探探路也不错。牧神毫不在意，反正钱都一样，谁来都无所谓，除了狂人工会的。很快就来了听雪的2个小姐姐，一个10级的法师，一个11级的战士。小姐姐们，老大很厉害的，
你们躺好就行。你这个小刺客还怪有趣的，躺好，等会要被放倒吧。他们显然不相信牧神能做到。老大，我能装个叉吗？胡杨不知道他想做什么，接着满屏都是代号13的喇叭，喇叭1000斤一个，这货直接一口气刷了1000个。大哥有必要咩？这操作，你特么有钱直接给我呀！几人都被他嚎到了。很快他们便来到副本门口，此时门口已经聚集了很多玩家。他们发现红毛才7级，而且还是个刺客，这货有啥用？换个弓手都比他强。牧神这是带老板拿手杀，职业等级啥的重要吗？呵呵，那我把话放在这，牧神要是能拿手杀，我直播吃翔。看牧神的表情好淡定啊，难道他真有把握拿手杀？不可能吧？听雪小猪的妹子真美啊，风情各异。才刚进去副本，红毛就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大呼小叫起来。卧槽，这里好大！听雪莎莎让他不要吵。老大，网上说第一关是迷宫，如果不知道正确的石门顺序，就会永远陷在迷宫里面。我们怎么走？队长，要不要我告诉你路线啊？既然你说要带我们拿手杀，那直接带我去打第一关 BOSS 怎么样？看来每个人都很想表现一番。要不你走你的路线，我走我的路线。那你收20万金一个位置，就这，等级比我还低，还收费打本。要不是会长喊进队，我才不来。不乐意可以随时退队。对了，自己退的话，钱不退哦。小姐姐们，我老大说了能拿手杀就能拿手杀，都说了让你们躺好。人菜话还多，你明明你一个7级全身白装的刺客，你是最菜的，你说谁菜呢？行了，莎莎，好好打副本，跟上。随即他们就来到一处血色瀑布的深沟，瀑布里都是一些张牙舞爪的怪物，这血腥味简直太逼真。为什么画风突然就变诡异了？小心点，这瀑布后面有血妖，他们的移动速度很快，很难打中。之前所有队伍都被这些血妖虐得够呛，就算 Z 小队对付他们也很吃力。别怕，只要不攻击他们就没事。这条通道就是白嫖。尊都假都，牧神你不会骗人吧？走了一段，他们发现胡杨说的都是真的。这些血妖看起来吓人，确实不会主动攻击人，但这个牧神是如何知道这些的？很快他们便来到下一处迷宫。小姐姐们，这下信了吧？听我老大的，躺好就行。牧神让他们跟上。刚进去就看到散落一地的骸骨。红毛嘴贱的说这些骸骨不会复活吧？像验证他话似的，地上的碎骨开始晃动起来。你这个乌鸦嘴，怪我诺。接着就组成一个个杀气腾腾的骷髅士兵。这些骷髅士兵们都是7级的普通怪物，一上来就要打人，嘴还张得老大。过来了，我们听雪小猪可不是吃素的。听雪莎莎一招疾风我斩砍在骷髅士兵身上，骷髅士兵先是一愣，随即双眼开始泛起红光。慌忙之中，听雪莎莎快速祭出护盾抵挡。他没想到这个骷髅士兵血厚防高，相当难对付。听雪婉儿让小兔支援，一击大火球术发出，伤害也在正常水平。听雪莎莎挥动着手中的剑，一只骷髅士兵顿时被砍断了脊椎，但另一只骷髅士兵则一剑砍在莎莎肩膀上。婉儿立马开始治疗。小兔发动技能双滑舞，他绝望地发现这些骷髅士兵防御好高，他根本打不出伤害。双滑舞很快便被破解。可恶，这鬼东西怎么这么多？牧神，你个大骗子，说好带我们通关的呢？胡杨觉得给他们的教训也够了，别急，我自会出手。接着就是他的装叉时刻，一个火球术落下，变态的伤害就出现了，这足足是小兔的6倍。双滑舞技能登场，小兔觉得打不动的骷髅士兵在胡杨手里瞬间冻成了冰雕，随即就是一波流火天降，骷髅士兵们直接被火化。听雪莎莎都惊呆了，我去，这伤害合理吗？普通破1000，暴击破3000，也太厉害了，这么难打的怪轻松解决。他说的手杀说不定真的有希望。老大牛掰呀！在胡杨记忆里，骷髅士兵是没有元素抗性的，杀起来不算很难，劳烦你们把掉落物品捡一下呗。聊天框内所有东西都归胡杨。喂，牧神，你这物品归属竟然是队长模式，太狗了吧？我可是很缺钱的。对了，你们刚才的战斗不错吗？很勇。真的吗？听雪婉儿有点受打击，我们的差距很大呀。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说的是反话，默契不错，加油哦，小姐姐们，别墨迹了，你看这钱花的多值。呸，你个舔狗，人家今天算是见识到什么是真正的舔狗了。几人刚到一处冰火地界，听雪莎莎和听雪小兔都吓尿了。不是吧？难道我们要跳下去？你开什么玩笑，会死人的，不用你们跳，我一个人就行，5分钟回来。婉儿，借护盾一用。老大，你去干嘛？接着胡杨就跳进岩浆一边，但他并没有踩进岩浆里面，而是浮在岩浆上面。不知道他是如何做到的，而且还在岩浆表面乱窜。在技能双滑舞的配合下，他有更多的落脚点。牧神要去哪？不知道，但是他好像知道怪出现的地点。他怎么这么熟悉这里？难道他不是第一次来？你们懂什么？我老大就是最牛逼的。接着胡杨来到一处特别的地方，这就是他的目的地。利用双滑舞技能将那团火焰冻住剥离出来。等他回来时，怀里捂了一个散发金光的东西。时间也刚好5分钟，这让听雪婉儿无比好奇。你捡了什么东西回来？神秘兮兮的，一定是想独占的宝贝。胡杨也不废话，直接将手掌摊开，竟是一只金色的小鸡。这是什么？一只鸡。报告里也没有提到这个道具，它有什么作用？等会你们就知道。走，我们去冰雪之地打 BOSS。很快他们就来到一处冰雪世界，由于地理特殊，他们的移动速度将降 5%， 这里恢复药的效果也只有 80%。突然冰面开始裂开，他们知道 BOSS 来了。轰的一声，几只钢铁一样的触角就破开了冰面，竟是一只10级的人面蜈蚣。
气血更是高达15000，水系伤害豁免50%，他只要再吃9999个人就能化为人形。接着他就发出一声怒吼，所有人都捂住了脑袋，看来这是声波攻击。胡杨率先冲了出去，集中精力干扰，快散开！一发火球术轰出去，直接打出3000多伤害。人面蜈蚣也不是好欺负的，直接一个吐息还击，好在伤害不是很高，但胡杨却用风影躲开了。我来吸引仇恨 ，BOSS 水系豁免，法师别用双滑舞，战士找机会突袭腹部。收到。红毛问他能干点啥？脆皮小刺客一边待着别添乱。此时人面蜈蚣已经开始积蓄能量，能量炮直接轰向胡杨，好在他躲开了，要是被击中，以他现在的气血和防御，绝对会残血。就在这时，系统强制给他发布了无伤通关古墓神庙的任务。胡杨觉得系统比他还狗，这么说来，他不能让怪碰到一下，哪怕扣一滴血也不行。动手，听雪莎莎也没有让他失望，干得漂亮！腹部伤害僵直3秒，输出，嘿嘿，我也去砍2刀爽爽。僵直时间到，注意甩尾攻击！听雪莎莎急忙用剑格挡，红毛则撒腿就跑。哎，别，你大爷的！我又没砍你，莫挨老子！人面蜈蚣直接使出极寒风暴，听雪婉让大家小心，你们躲开，他的仇恨是我。接着数个冰龙卷就奔袭向胡杨。此时他最快的男人名副其实，在人面蜈蚣密集的冰刺里，胡杨展开了反攻，而人面蜈蚣的气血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减少。哇，牧神这是开了加速器了吗？不愧是我老大，走位这么风骚。此时人面蜈蚣的气血只剩750，牧神，人面蜈蚣要暴动了。他话音刚落，人面蜈蚣就进入了嗜血狂暴状态，接着地面就钻出无数蜈蚣，但他们并没有攻击胡杨他们，而是爬上人面蜈蚣的身子，接着就构成一个巨大的球体。呜哇，完了，输出这么快，还是狂暴状态。此时蜈蚣球的攻击升到了3000，防御更是变态的10000，更是具有免伤的效果。而他的技能终极风暴能攻击全场，这岂不是说全地图都会被覆盖，根本无处可躲。Z 战队就是在这被团灭的，难道我们也怕啥？有我老大在，分分钟就秒了他，你们就躺好瞧着吧。接着人面蜈蚣球身上就爆发出数十道光线，不应该说是成千上万道，这铺天盖地的攻击让他们无处可躲。与此同时，胡杨将金色小鸡扔了出去，上吧，皮卡丘，鸡哥！随着一声蝶鸣，小鸡身上爆发出夺目的金光，这让听雪婉儿他们急忙用手保护眼睛。下一秒，一只巨型金色大公鸡就挡在他们面前，人面蜈蚣的攻击打在他身上发出金属碰撞的声音，我去，居然全给挡住了。原来第一关 BOSS 隐藏着这种玄机，团灭 N 次的人面蜈蚣是这么过的，这太欺负人了，我要心肌梗塞了，我滴个神呐！机智得一匹，不愧是老大，鸡哥威武。接着人面蜈蚣的狂暴状态就解除，他也进入虚弱状态。胡杨等的就是这一刻，一个火球术就让人面蜈蚣领了盒饭，但这还没完，又是一击陨石火从天而降，人面蜈蚣的尸体被砸得粉碎。恭喜各位勇士击杀人面蜈蚣哟，紫装都爆了，是否拾取冰寒琉璃裙？当前为队长分配模式，队长可对紫色以上的装备拾取或拍卖。这术士的紫装我要了，我出5万，运气不错，第一个 BOSS 就出了婉儿能用的紫装，那就等一下，我出10万，会不会完呢？术士的装备你抢个什么劲？小哥哥，这件装备你用不上，让给我吗？腿长90分，颜值也能打90分，不错，这件装备确实适合你，但我还是要定了。我昨天遇到了一个很萌的术士妹子，我要把这件装备送给她。嘿嘿，有没有搞错？你一身垃圾白装，送紫装泡妞，好家伙，还是个情圣！我开拍卖，你们自己竞价吧。于是两人开始了疯狂的竞价，最终红毛出20万。老大，最终拍卖的钱是不是都归你啊？装备是我的，钱自然归我。懂了，老大。小姐姐，虽然你腿够长，长得也好看，可惜认识晚了1天，而且我觉得你和的小姐妹对我老大还不够崇拜。我出50万，50万金，你疯了吧？算了，这已经溢价太多，只要肯花时间，之后还是能收到这件装备的。难道这就是有钱人的快乐？听雪莎莎是真忍不了。我去，50万金抢婉儿一件10级紫装，就为了泡个游戏里一面之缘的妹子，这人有什么大病吧？嘿嘿，老大你钱收好，装备我就拿走了，谢谢惠顾。这家伙绝壁神豪，为什么上辈子完全没听过？这种人最适合当工会财务了。胡杨轻咳2声，走吧，赶紧去下一关 BOSS， 好东西还有呢。但爆出来的女术士装备会被一个男刺客拍走，这是他没有想到的剧情。在吉女眼里，他就是垃圾刺客，老色胚加脑残，想不到我会成为通关第一个 BOSS 小队成员。切，早就让你们躺好就行，这下信了吧？人菜你个头，你给我闭嘴，死泰迪！嘿嘿，谢谢夸奖。下一秒，胡杨就将手按在一扇石门上，石门顿时发出一道十字光，随着石门的打开，映入眼帘的是一片开阔之地。胡杨知道前方就是 BOSS 区域，这关没有小怪，不过 BOSS 有特殊机制，你们各自挑个石柱下站好，不要乱动，不要攻击，我去触发 BOSS 机制，记住刚才说的，等我信号行动。老大加油，老大我们在这里等你。老大奥利给，牧神奥利给。听雪婉让他小心点。听雪莎莎觉得气氛有点怪怪的，不是，我说你们这相亲相爱一家人的既视感是怎么回事？胡杨则缓缓地走向小屋，此时系统弹出提示，这座小屋是神庙建筑工人曾经的住所，也是进入神庙内部的入口。神庙完工之日，人们在这里庆祝。然而他们似乎碰了不该碰的东西，遭到了邪恶的诅咒。48名工人被封印在了小屋里面。
胡杨轻轻地推开房门，里面紫黑色的雾气飘散，雾气瞬间冲向他，里面还传出窸窸窣窣的声音。红毛远远的就吓得浑身发抖。喂，你们有没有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哟，小刺客害怕了。谁害怕了？我这不是怕你们害怕，所以才跟你们聊聊天吗？啧，真是个怂包，就这样都害怕，那你还玩什么天启？天启可是超拟真游戏。听雪莎莎突然凑到他身后，你有没有发现，刚才迷宫里有调到一屋子的吊死鬼？你看那些东西就在你身后。红毛被吓得够呛，别吵，我刚才的确听到了一些声音，似乎有很多人在说话，但听不清楚在说什么。我也听到了，总之小心一点。我觉得第二关没那么简单，刚刚系统提示说那48个工人融合了。胡杨进门后，除了空气中飘荡着紫黑色气流，其他啥也没有。突然，一扇紧闭的门内传出一道声音。胡杨觉得这关的怪物有一定的灵智，而且出现位置也不固定，要不是系统太狗让无伤通过，他大可不必这么小心翼翼。突然，一个人头发出一声怒吼，门板都被撞飞出去，是个9级被诅咒的工人。胡杨直接赏他一个火球术，太他妈险了，差点就被撞倒。这时，里面又传出咚咚咚的声音，接着又冲出几个变异人类。胡杨正准备使用技能，可他发现脚步声越来越多，只是2秒时间，他就被团团包围住。胡杨都懵了，什么情况？这些怪不应该是一个房间一个房间的出来吗？胡杨不敢大意，直接用双法舞先将他们冻住。这次为什么被一起惊动了？难道是自己伤害太高，秒杀的原因？室内活动范围太小，但又不能离开木屋，不然怪物就会被重置。虽然自己的伤害可以做到全部击杀，但被包围的情况下，很有可能被攻击到，那样夙愿任务就失败了。怎么办？不对，还有一个办法。随即他就释放出一个分身，这个分身可以持续5分钟，拥有他一半的实力。2个胡杨一起攻击，本体1发火球就能秒了，但复制体需要2发。不过就算伤害减半，也能勉强阻止怪物的脚步。一番轰炸下，他的蓝也快见底了，但此时还有好几只怪物。他看了看分身，兄弟，对不住了。分身一脸懵逼，接着他屁股上就挨了一脚，然后他就被几只怪物拽住撕咬了。我可能不是人，但你是真的狗。胡杨随即灌下一瓶蓝，趁着分身吸引火力，一下就将怪物们冰冻死。他觉得自己机智的一批，击杀数量够了，进入 P2 阶段。下一秒，怪物们开始蠕动起来，这多少有些诡异，嘴里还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开始融合了。胡杨知道这个过程不可打断，被打断的话，刚才那些被杀的又要复活，还得重新刷，只有完成融合才能真正的击杀。然而10分钟内刷的数量不够，他也会无限复活，最终耗死玩家。胡杨主动退了几步，此时他已经来到外面，屋里还在不断传出咕噜咕噜的声音。胡杨可是清楚的知道，火力不强的队伍根本触发不了融合机制，更别说杀 BOSS 了。这副本简直就是在劝退新手啊！老大出来了，在前面，一会你们记得别离开老大吩咐的位置，就算有怪物冲过来，你们也不能跑。那万一要是被怪物击杀了呢？那也不能跑。老大说什么就是什么，你们听安排就行。人菜话还多，婉儿闻言都无语了。莎莎更是听得七窍生烟，一会不说话你就忍不住，明明就是你等级最低最菜，装备最差，话最多好不好？就在这时，石柱外面传来一声巨响，无数的手脚在浓烟里晃动，接着融合变异体登场，无数身体组成的肉球，气血高达28000，四人吓得冷汗直冒。这是什么玩意？这还算怪物吗？太恶心了！你们快看，他那个复生状态，当被攻击时有 25% 的几率恢复一半的气血，1小时内最多触发3次。就在这时，融合体发出一声怒吼，所过之处碎石翻飞。胡杨边跑边发出攻击，对付他只能行走位。这 boss 韧性很高，就算是胡杨的爆率也很难发出暴击。突然，融合体伸出一只长长的巨手向胡杨抓去，听雪婉儿惊呼出声：“木神，老大小心！”胡杨则是一记火球术轰出，随即急忙躲开，他都差点忘了这东西的血液有腐，必须尽快将他引到柱子那边，不然他的复生技能怎么打都是白打。接着更多的长手向他抓来，不得已他又甩出几个火球术，小心血液，毒性伤害无法治疗。眼看长手攻来，红毛吓得爬上柱子顶端，而莎莎和小兔则展开了反击。眼看红毛就要被抓住，这下魂都差点给吓出来了。千钧一发之际，那只长手被冰冻住，得救了。还好老大及时出手，空中全是飞行的冰刺，胡杨法杖顶端还凝聚着大量的灵能，冰刺也还在不断的释放。老大，他，只见几只大脚掌踹向胡杨，红毛再次接把。老大，他，几女也是惊呼：木神，快躲开！胡杨不愧是最快的男人，封印技能发动，怪物直接扑了个空。胡杨大喊：就现在，动手！随着几人同时将灵力注入石柱，紫色的光柱冲天而起。胡杨让他们站在光阵里面别动，下一秒，空中就浮现出一个巨大的灵力图案，无数道光束照射在怪物身上，怪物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嚎，浑身紫色雷光乱窜，这特效太逼真了，我都不敢相信这只是游戏。这种宏大的场面以前只在屏幕里看到，没想到现在身临其境，这游戏没白玩，很震撼。这样是不是就能杀死怪物了？快看 ，BOSS 身上多了个 buff， 初级紫光印，可无视一切状态，对阵内目标产生断魂压制效果，持续时间30秒。怪物的复生效果在阵内无法使用，尽情输出吧，胜利属于我们。收到。那么开搞，五花八门的攻击招呼在怪物身上，
最厉害的还属流火天降，怪物被轰得连他妈都不认识，很快血条就被清零。老大，你太行了！哇塞，我们把第2个 boss 首杀也拿下了，呼，终于结束了，不然人家都要吃不下饭了。不对劲，尸体在动。红毛闻言大惊，接着怪物就分解成一个个的人，下一秒他们就直接跪在胡杨面前，感谢勇士将我们从黑暗中解救出来，我们自知犯下了不可饶恕的罪行，但我们已经接受了该有的惩罚，再次感谢勇士，让我们得到了解脱，这些是我们身上仅有的财富，希望能帮到勇士。宝石、金币、项链等堆了一堆，还有2个散发出紫光的宝箱，又暴走了，而且还是2个。胡杨也觉得战果不错，他刚打开宝箱就傻眼了，一帮老色皮，冰寒琉璃腰带，冰寒琉璃鞋。莎莎两女觉得他太欧了，老大运气真牛，凑出冰寒琉璃3件套，等我送给那个妹子，她肯定以身相许，哈哈哈。胡杨轻咳2声，那个我还是直接开拍吧。红毛一开口就50万金，婉儿直接摆手说不要了，3件套150万，他都能买好几套了，傻子才要。黄毛还在一边嘚瑟，嘿嘿，那就好，你想要的话，我就再加点价。你这家伙真是不把钱当钱啊！胡杨都有些无语，队伍就1女术士，结果3件女术士装备没一件是他的，婉儿心态要搞没了吧？真不知道这货哪冒出来的，努力搜寻前世的记忆也没这家伙的信息。走吧，下一关。胡杨几人沿着石梯一路向下，两边都是古老的神秘壁画，一看就挺瘆人。这些壁画上记载的事情，说不定都是以前真实发生的。系统此时弹出提示：注意，您已进入古墓神庙内部前殿，这是通往后殿的唯一通道。想要拜祭神庙的信徒必须要完成前殿的考验，失败者将感受到死亡的滋味。此时他们来到一处满是蛇人雕塑的大堂。温馨提示1，请不要与无面蛇姬的眼睛对视。温馨提示2，此场景死亡可以无限复活，并不会掉落任何物品。我经验，老大，这关可以无限复活，是不是很简单啊？就算我们死了也不用回到第一关，这不是妥妥的福利局？你们2个白痴，这个副本连小怪属性都高的离谱，怎么可能有福利局？天真！红毛立马反驳，说的你很懂一样，人菜话还多。老大，我们这次还需要提前站位吗？听雪莎莎闻言，嘎了他的心都有。这关你们各自照顾好自己，我可帮不了你们。什么意思？知道无限复活意味着什么吗？几人闻言都摇摇头。无限复活代表着要先经历无限的死亡，跟我一起你们太没有游戏体验了，这关你们就好好参与，很好体验下了。啊，这体验个毛，我只想拿手杀。上一次世界频道体验就体验，谁怕谁。接着大量的蛇人就爬了出来，他们都是8级的沉蛇，用 AoE 技能全力进攻。红毛闻言傻眼，特么的，我一个刺客没有 AoE 技能啊！疾风斩，双滑舞，火球术落在蛇人堆里。好家伙，这些蛇人还在自动补血气。胡杨眼神一凝，就算他都不能做到1击秒杀，这个再生技能有点难缠了。接着就是一波流火天降，此时传来红毛的叫喊声：啊，臭蛇，老子和你拼了！啊，好痛！耶，谢谢长腿小姐姐，你人还不错，哈哈哈。在几人的配合下，第一波怪物被搞定。接着场中刮起了龙卷风，所有的蛇人碎片开始向龙卷风汇聚，啪嗒一声，第3关 BOSS 无面蛇姬登场。胡杨立马将眼睛闭上，同时提醒他们不要看，但还是晚了一步，几人都中招了。怎么回事？什么都看不见了，身体不能动了。接着他们的气血以每秒100的速度开始掉，仿佛沉入了无尽的痛苦，不能抵抗。红毛最先惨叫一声，然后倒下。接下来是听雪莎杀他们。下一秒，红毛复活了，可他刚复活又死了。